Rico 一出，我必买。这次是 Rico 海岛音乐节系列耶，看起来就很可爱。第一个就猜到沙滩球 Rico， 球球的眉毛是打结的，是知道自己要被打了吗？鸡蛋和香肠上面都有 Rico 的笑脸耶，这熟悉的桂枝马卡龙 Rico， 他的头发上面有这种小彩豆，还有这个贝雷帽，太可爱啦。他手上的和兔子马卡龙梦幻联动耶，哇，猜到一个巨大的猫猫头，插上这3根绳子，它就变成了一个猫猫热气球。有个小幽灵，有个暗睡兔，哇哈！音乐节就是要有热气球嘛！哈，这个是小隐藏呀，希望不要替代掉我的 Rico。猜到主唱 Rico， 他的话筒还是金色的，还有黄发带。经典的粉色 Rico 头上顶着个棉花糖，哇！我现在除了猜到小影，其他都是 Rico 耶。芥末 Rico， 他全身都是黄色的，还翘着小脚，拿着爆米花袋的 Rico， 还有3颗爆米花。放进去啦！哇，这次真的太可爱了！哇，所有 Rico 都拆出来了，花花兔和小泥丸，炸鸡、啤酒、YYDS， 椰子下面的小贝壳我太喜欢了。最后拆到豌豆和可乐，豌豆里面是有东西的，可以扒开。每颗豌豆表情都不一样，最大的笑得最开心，所以我少了这个巧克力甜筒。每次我看到 Rico 都觉得很开心。抖音。Rico 他居然悄悄上新啦！这次是宇宙系列，是因为知道我看了《你是我的荣耀》吗？这次一盒里面只有6个，我对这个火箭头很感兴趣，而且这一次只有2个小伙伴。袋子依旧是5颜6色的银河毯 Rico， 听说他头上还有这个毯子都是透光的。哇，这只兔子是植绒的，好可爱呀！后面的小尾巴还是爱心的，还有个小配件是兔子流星。啊，我可太喜欢玉兔了。火箭 Rico 这只太好笑了，有一种莫名其妙的萌感，还有一颗小流星。这只猫猫身上的涂装都是细闪的，有宇宙的感觉哦。它的编号在下面，它还有个地球小朋友。猜到宇航员 Rico， 我之前有一只宇航员 Bob， 可以跟他配对耶。他身上的米其林服都是珠光的。宇宙小白，还有他的蓝莓星球，这一对超好笑耶。所以我没有猜到隐藏，要不要再冲一盒呢？抖音。抖音。